在开了几十公里的隧道以后，我们终于抵达了泸定县。但不巧的是，因为九月份泸定县才刚刚发生过地震，所以现在并不接受游客进入。所幸我们也不是一无所获，仍然在高速上看到了大渡河大桥。出了泸定，我们就直奔康定。一路上的山已经有了云雾缭绕的效果，旁边的树也变成了彩铃。进入藏区需要出示行程码。我们上海游客总是下意识有些担心，但总算是顺利抵达了康定。康定老城区现代化程度之高，我真的是完全没有想到。先来给我预定的超棒酒店房间做一个 room tour。400块，买不了吃亏，买不了上当。康定城66格桑的大酒店。放下行李，先去溜溜城逛一圈。有藏民在转动转经筒。这是我的旅伴，我妈，还有司机小杜。还有我，感谢 Cindy 亲情赞助的口罩。康定城是多民族聚居的一个城市，每次经过少数民族身边，就觉得人家的衣服头饰真好看呀。我最喜欢穿过城市的这一条湍急的河流，雪山上的雪融化了以后，一直往下流奔涌而去。远处的群山上好像有很多佛教的雕塑，但天太黑了，我们也看不真切。最后用超级好看的中国人民银行建筑来结束这个视频吧。明天我们要去的地方新都桥，今天发布了暴雪蓝色预警，不知道明天是不是能看到鹅毛大雪呢。